现在在美国的大熊猫宝莉，它的母亲宝宝就是4岁从美国回中国的，回来4年半才生下宝莉和宝源。到目前真的没有记录回中国的大熊猫5、6岁就让他们生小孩的，他们的整个环境大改变，所以适应对他们来讲非常的重要。所以回国，大熊猫没有那么年轻就必须要生产的。如果过年后他们要福宝交配受孕，福宝就是回国大熊猫最快最年轻就参加繁育的熊猫。这是玩火还是科学？他们把福宝的健康已经照顾好了吗？福宝确实适应了吗？身体、心灵、营养都没问题了吗？去年年发抖的病因病情公布了吗？为何断毛至今仍未痊愈？为何一整年吃不到几口竹叶呢？为何看不到补充微量元素的食物呢？为何一直在甩头？